らの淵に波騒ぎ、敵らの淵に波騒ぎ、不断の雲は乱れ飛ぶ、音楽のように割れた手は義憤に燃えて血潮湧く、天文髪に汚れども国を憂えるまことなし、大罰と身を誇れ、新深く世界の体制と帝国の現状とに鑑み、異常の措置をもって自国を収集せんと欲し。1945年8月15日中午，日本政府以语音放送的形式宣布无条件投降，民众第一次通过广播听到了天皇的声音。由于录音品质不佳，裕仁皇室的贺音且终战诏书以汉文训读体书写，普通民众听不懂。随着录音结束，广播中紧接一系列终战的新闻，令民众意识到日本投降了。从8月14号中午到15号中午这24小时内，发生了一系列震动朝野的事件，被称之为日本最长的一天。今天要介绍的电影便是1967年导演冈本喜八根据半藤一力的纪实文学所拍摄的同名影片。时间拨回到1945年7月26号，美英中发布波茨坦公告，要求日本无条件投降，否则将面临迅速和彻底之毁灭。面对最后通牒，外务省倒认为是个不错的机会，相较于开罗宣言，对方有了一丝丝的软化，提出8项和平条件，仅在文末重申无条件投降。在次日的内阁会议上，外相东乡茂德提出先看看苏联方面的态度，不该贸然的拒绝。内阁们同意采取静观的政策，但对于是否向民众公开此事却有着不小的分歧。后生向冈田中彦、情报局总裁下村宏主张立即公布，但陆相阿南认为若不亮明异议的态度，将有被暗示为接受宣言的危险，从而极大的挫伤军民士气。内阁决议不发布官方的声明，当起了缩头乌龟，令新闻界低调处理，民众没把波茨坦公告当回事儿。但对于消息灵通的一线部队来说，政府没有明确谴责，态度暧昧，令他们坐立难安。これでは前線の維持ができません。军事客员田中健二和同僚闯进陆相的办公室，阿南告诫各位：相撲も引くもこの穴見についてくる。いいな。はい。随后，他向首相铃木贯太郎反映了军心浮动。铃木在当年的226事件中身中两枪，奄奄一息。要不是老伴挡住了准备补刀的安藤辉三，老登早就该抱金币了。在召开的新闻发布会上，铃木重申政府的立场不会特别重视，使用了默杀一词。新闻界于是纷纷跟进，默杀被翻译为无视，继而被报道成拒绝，引发英美舆论对日更加强硬。8月6号，保罗蒂贝茨上校驾驶着艾诺拉盖一号 B-29 轰炸机在广岛投下了小男孩，该市遭到了毁灭性打击。杜鲁门警告日本若浮于顽抗，等待他们的将是从天而降的毁灭之雨。8月8号，苏联正式参战，曾寄希望于苏联调停的日本只好放弃了幻想。9号上午，在宫城的防空洞召开了军事参议官会议，铃木认为除了投降别无选择，众人陷入了一片沉寂。米内光政沉不住气了，几人开始了各抒己见，海相米内、外相东乡认为可接受波茨坦公告，但需保证天皇的法律地位。陆相阿南、参谋总长梅津、军令部总长丰田主张还要加上盟军占领范围要小、兵力要少、时间要短、日方自行解除武装以及自行处置战犯。在会议缺乏共识陷入僵局时，美国人在长崎投下了第二枚原子弹胖子。下午的内阁会议上，外相东乡认为除了天皇存续，军方提出的另3项条件恐招致断然拒绝，错失求和的机会。阿南为己不为所动，表示大不了本土决战，边打边谈。米内认为日本油尽灯枯，没有了继续作战的资源，来自军需、农商、运输、通信3位大臣的报告无一例外地透露着绝望。影片回忆了开战以来的情形，日军头7个月势如破竹，随后在太平洋战场接连受挫，中途岛之战后军力日渐衰竭，盟军攻占琉球，从天宁、塞班岛起飞的 B-29 轰炸机
将诸多城市炸为断壁残垣，军工厂被夷为平地。作为旁白的重代达师哀叹道：360万陆海军士兵，147万平民伤亡，若盟军进攻本土，加上天灾导致的粮食欠收，死于战争饥饿的国民将不计其数。饶是如此，阿兰态度不变，内阁会议始终没有共识。首相铃木决定召开御前会议，将一切交由天皇圣断。8月9日晚11点50分开始的御前会议，又经过了2个多小时的喋喋不休，最终裕仁表示，若继续打下去，将陷我臣民于死，朕希望迅速终战。这段裕仁的讲话，本篇只引述了三句，在原著中还有这样的一段。当然，解除忠勇将士的武装，把直到昨天还在忠于职守的人推上战犯席位接受惩罚，我是于心不忍的。但是今天我们必须忍难忍之事，想起三国干涉还辽时明治天皇无奈的心情，我含泪赞同外相的提案。8月10日上午7点，一封电报经中立国瑞士和瑞典的日本公使转发给同盟国，在保留天皇地位的前提下，日本接受波茨坦公告。上午9点半，阿南一脸悲壮，召集了陆军省卫级以上军官，事已至此，是战是和的主动权在敌方手中，但不管事态如何发展，要求大家严守军纪。此刻内阁书记长官破水久长和内阁主托木原通雄担心军方不愿投降发生动乱，提前准备好了氰化钾以备不测。8月12号午夜，日方截获了旧金山广播台发出的对日答复，陆军对文书中的措辞感到极其不满，天皇和日本政府将隶属于盟军统帅部，十几位少壮军官来到陆相办公室，情绪激动地表示不可接受。针对同盟国的回应，外相东乡认为仅有限制的意思，阿南对这样的答复并不满意，国体不保那就战斗到底，内阁会议又一次陷入僵局。在首相铃木决定再一次召开御前会议的空隙，海陆军的大员们拦住东乡。军令部次长、神风特工战法的创始人大西龙治郎表示，拿出2000万人特工，日本绝对能赢，犹如彻底丧失理智的赌徒。8月13日，一项行动草案摆到了阿南的案前，要将主和派隔离清军策，并在东京实施戒严。劝走年轻军官之后，阿南又一次找到了铃木，希望天皇的圣断延后，被拒绝，只好悻悻离开。小林俊一认为阿南承受了陆军主战派极大的压力，可铃木认为已经拖不得了，错过求和的机会，苏联迟早要打到北海道。8月14日10点50分，第二次御前会议召开，参会者面向裕仁做成了两排，首相铃木叙述了前日内阁会议的分歧，请求在下圣断。陆下阿南站起来强调，无条件接受公告的话，不可能捍卫国体，必须再次向敌方召会，如不答应就决一死战。令人窒息的沉默之后，裕仁缓缓起身，掀开了日本最长的一天的序幕。时年44岁的裕仁说道，他理解陆海军将士难以接受裁军和被视为战犯，也明白民众愿为国牺牲的心情，但实在不忍国民继续受苦，愿意站在麦克风前讲话，或是亲自开导不愿投降的官兵。在座众人听到这番话，有的不顾体面嚎丧了起来，有的紧握双拳噙住眼泪，有的跪在地上放声痛哭。裕仁临走前嘱咐铃木即刻准备终战诏书和相关的文件。回到办公室的内阁书记长官破水强忍住泪水，开始草拟降书。外务省着手起草电报，拟通知各国日本投降。而在陆军省，阿南维己的轿车刚停稳，众人就迫不及待地迎上前去。圣意已决，别做无谓的挣扎了，军人必须服从上意，如你们不服抗旨，先斩我阿南。这番话无异于晴天霹雳，军务科员田中健二嚎哭了起来，景田正孝不甘地转身离开。新闻发布会上，夏村红哽咽地讲述着陛下圣断的苦衷，愿尽力挽救国民性命，将日本改造为和平之土。柴田记者见手中的笔记本已被泪水吧嗒吧嗒湿润时，才意识到自己也在哭泣。军事客员竹下正彦，阿南的妹夫，劝说陆相应果断辞职，从而导致铃木内阁垮台，一切都将重回起点。但不论竹下怎么讲，阿南不为所动。
在近卫师团的司令部里，师团长森鸠看到来访的东部军参谋不破博愁眉不展。作为陆军大学学弟的不破虚心请教如何看待时局。森鸠说必须谨遵圣意，今天已经婉拒了不少陆军省年轻军官的求见，他很清楚这些人的来意。海军302航空队的后幕基地指挥官小渊安明并不相信即将终战，他鄙视政客们的懦弱，发誓要作战到底。在宫城，内大臣幕户侍从武官连昭对军队的躁动感到不安，陆军省军事科诸位脸上写满了幻灭和绝望，田中兼二依旧嚎哭不止，其他人垂头丧气。田中转念一想，还有时间，飞奔出门，骑上了自行车，准备着手串联和鼓动。下午1点刚过，广播协会会长大桥、国内局长师部、技术局长荒川收到内阁官房的通知，终战诏书将通过广播放送，请他们立即着手准备，何时录音另行通知。听到天皇要亲自站到麦克风前，他们觉得悲痛和震撼，一时说不出话来。语音放送并无先例，但没有更好的办法向国民宣布终战。经过一番讨论，夏存宏通知技术人员携带录音设备，下午3点到宫内厅报到。总务局长加藤选好了2楼的御政室作为录音间。距离东京约40公里的横滨警备队指挥官佐佐木武雄是个狂热分子，他集合下属以及必胜学生联盟，准备前往东京除掉懦弱的内阁，阻止终战的阴谋。在近卫师团的参谋部，田中健二和追妻二郎找到了知音。参谋古贺秀正、石原真吉认为，终战是失败主义的自私决定，不是歼灭就是胜利，军人没有别的选择，必须是有所行动的时候了。他们草拟了一份兵力计划书，田中认为有把握说服东部军司令田中敬一。最关键的是首先控制近卫师团，切断宫城的对外联系。下午3点已布置好麦克风，宫内省庶务科长提出录完音让天皇听一听，常有技师于是奉命取来播放机。在陆军首脑会议上，阿南惟几、田俊六、梅津美治郎、土肥原贤二等人在文件上签字，确定陆军的方针，皇军要严格遵循圣断，否则将被视为逆贼。在陆军省的后院里，人们忙着烧掉重要的文件，仿佛祭奠即将死亡的帝国陆军。沮丧的景田正孝翻来想去，如果陆军总部的军官全部切腹谢罪，那么后人一定能领悟这种神州不灭的精神。你没看错，他们这群人自诩神州。当陆军大员们敲定成招必锦时，田中登起冒火星的自行车赶往东部军司令部。田中敬一答应见面，却毫不留情一通怒骂，几位少壮军官看田中走了快1个小时没有动静，八成是没戏，于是打起了近卫师团正在接防的第二联队的主意。下午4点，内阁大臣们开始审议终战诏书草案，常有技师接到了通知，暂定6点开始录音。被撵出东部军司令部的田中返回陆军省，找到了景田，全体军官自杀。田中认为有更好的办法，与其听天由命坐等他人捍卫国体，不如去做背负骂名的逆贼，果断起事，力挽狂澜。下午5点，诏书草案仍未定稿，阿南坚持将战事日非改为战局并未好转，称只是在几个小岛上吃了亏，本土决战胜负未定。这番话引起了米内的反感，他列举了莱特湾、缅甸、琉球的惨败，可阿南虎目圆睁强调，这些军民的含泪牺牲写我们不再发动战争，那么近300万将士的阵亡显得毫无意义，要改成我们只是运气不好而已。修订诏书还需要多久？面对宫内省追问的电话，破水酒长答不上来，沉闷的气氛令米内坐不住了。临走前，他和破水强调，就得写不再发动战争，不要再欺骗国民。此时，3艘航母组成了美军舰队，正逼近关东的防总半岛。在海军302航空队，小渊安明仍不相信终战的消息，打算负隅顽抗到底。曾感染过疟疾的小袁最近旧病复发，但今天状态不错，打算一会儿开动员大会。号称有急事的米内不久又回到了内阁参会，为大局考虑做出了妥协，缓慢的修订终于加快了，时间来到晚7点，诏书草案修改完成，被呈入宫内省。理事官佐野立刻开始了誊写，早早就待命的师部局长低声抱怨着进度实在是太慢了。夏村宏认为斟酌词句花了太多时间，今天播放肯定是来不及了。考虑到民众以及军人的作息，他提议先发布预告
明天正午正式放送。阿南本想再拖上一天，但铃木拍板就这么定了。放送は明日正午とし。禁卫师团参谋古贺秀正和石原真吉在晚饭时走进皇宫武官府，打探关于录音的事宜，在没有得到确切的消息后，行了军礼便匆匆地离开。晚八点，虽接到海军省的投降令，小原安明死硬到底，坚称战争仍未结束。在207飞行团的儿育基地，指挥官野中进雄正派战机迎击正在进犯的美军舰队，为飞行员们欢送的民众对投降的决定毫不知情。佐野一边誊写一边收到指示，对诏书再次进行修改，可能是被催得太紧，不慎漏掉了一句，来不及再次誊写，只好用小字体补在了一侧。八点半，这份满是补丁由首相铃木呈上的诏书终于得到了天皇的批准。此刻儿育基地的军民依旧唱着若旧之歌，随着裕仁的签字盖印，战争逐渐成为了过去式。退出房间的幕户内大臣询问首相铃木禁卫师团的消息，他听说暴动随时会发生，卫戍部队要叛变，铃木无论如何都不敢相信，只是当成了谣言。此刻政变的四位主谋正按照师团名单逐一确认支持他们起事的军官，追其有信心说服师团长森鸠。另外的问题是御音一旦放送，那就一切都结束了。国民の皆様にお知らせをいたします。晚上九点广播预告，15日正午将播出重大事项，请全体国民准时收听。回到陆军省的阿南叫来军事科长荒尾兴功，已向前线各单位发送电报，告诫全军服从圣意，不许兴起令军队蒙羞之事，不准任何军人盲动，并附上了终战诏书。虽然夜色渐深，八月中旬的天气十分炎热，阿南起身思忖良久，然后说道，希望年轻的军官活下来，退役成为警官也是不错的。说罢阿南再次前往内阁开会，终战诏书除了天皇署名盖印，还要内阁诸位大臣签字。晚上十点，田中和追崎找到禁卫师团第二联队长方贺丰四郎，谎称计划已得到陆相、参谋总长、禁卫师团长和东部军司令的授意。在搞定方贺之后，两人又找到了景田正孝，希望他出马说服森鸠。在田中近乎哀求的语气中，被其热血感动的景田总算答应了。不过丑话说在了前头，如果师团长不为所动，田中等人应就此停手。晚上十一点，诏书的工作基本完成。自九日以来，内阁大臣们接连开会，众人身心俱疲，有的不理解日本为何首次惨败，有的担忧不终战的后果。日本要么被美苏瓜分，要么变成尸山血海的死亡列岛。疲惫令胡思乱想逐渐消退，最后被同一个想法替代，今天可真长啊。但是瘫坐的大臣们错了，漫长了一天并未结束，只进行到了一半。阿南起身先向外相表示感谢，然后走进首相铃木的单间。近日来作为陆军的代表提出的意见强硬，添了不少麻烦，但出发点是为捍卫国体，并无他意。老首相欣慰地望向阿南表示理解，陆相将南方前线送来的雪茄作为辞别的礼物，随后坐上了汽车返回了官邸。时间来到11点半，穿着军装的裕仁走进临时录音间，诏书不长，五分钟就录完了。裕仁觉得声音低，又录了一遍。影片又一次使用蒙太奇将终战诏书和儿育基地的战机交织在一起，十分耐人寻味。裕音将于明天中午放送。荒川吉长认为录音盘放在宫内省更安全，事务科长找到大小合适的卡其布袋，将一组两张录音盘包好，交给了侍从德川家宏。午夜时分，森鸠接待了景田和追崎，他猜到了访客的来意。景田平静地讲述了起义的计划，此举是为了捍卫国体，保住大和民族的精神。但对于曾任陆大教官的森鸠来说，景田按辈分只是学生，何况圣段以下，禁卫师团不可违逆。另一方面，田中找到了陆相的妹夫竹下正彦，称禁卫第二联队即将起义，竹下答应去做陆相的工作。凌晨一点，景田还在打感情牌，以懦弱方式中转，怎对得起阵亡了300万英灵？这番话对森鸠有所触动。师团长表示将会去明治神宫跪起再做决定，途中将征询参谋总长的意见。森鸠态度有所软化，让景田看到了希望。但心急如火的田中搞砸了，看到景田出来微微一笑，以为对方已经同意，走进屋却发现并非如此。心急如焚的黑田大卫语气无礼，惹恼了森鸠，
又一次得到否定答复的田中和黑田抽出军刀挥向了师团长。参谋白石通教连带被斩首，最终森鸠死在了血泊之中。凌晨两点，在侍从德川妥善放置好录音盘的同时，依照古贺参谋拟好的师团命令，田中等人开始行动。师团之使命是摧毁敌人阴谋，维护天皇，捍卫国体。除了派兵封锁宫城，切断对外联系，另派了一队人占领东京广播局，田中用亲手干掉了森鸠的印章为这份伪造的命令做了认证。随后田中和追崎进入皇宫，径直来到警备司令部，找到第二联队长方贺丰次郎，声称他们作为大本营安排的补充参谋派驻禁卫师团，占领皇宫的命令马上传达，请方贺按照说好的计划行事。在40公里外的横滨警备队，佐佐木点齐了士兵准备出发，来到录像官邸的竹下，赫然发现阿南竟备好遗书准备切腹，政变之事一时说不出口。上了刺刀的士兵带上白帆冲进皇宫，切断电话线，并扣留了下村宏等人。田中喜出望外，总算抓到了一条大鱼。下村和播放协会等十来号人被关在了二重桥附近一间逼仄的小屋内，闷热难耐，众人开始汗如雨下。在东部军的司令部，面色苍白的水谷参谋说出了森鸠被杀的实情，令众人大吃一惊。面对参谋高岛陈彦，景田的语气生硬，神情慌乱，称只要东部军起事，全军一定会动，陛下的想法也许会改变，录音一旦播放就万事休矣。东部军司令田中敬一听说宫城竟发生兵变，怒不可遏，板垣参谋劝说先了解情况再镇压不迟。凌晨两点半，追崎和田中迟迟等不来景田关于东部军以及竹下关于录像的反馈，于是找来被关押的人员问话。总务局长加藤、播放协会的师部荒川以及大桥一一被审问。田中搞清了部分事实，玉音两个小时前完成了录制，录音盘却不在这些犯人手里，据说是交给了某位侍从。凌晨三点，田中终于等来了景田，但带来的消息糟糕至极，东部军按兵不动。灰心的景田劝各位赶紧拉倒，可田中和追崎不肯就此罢手，天皇握在手里当人质，东部军就不敢怎么样，这也是226没能成事的关键。眼下先要找到录音盘，在起义士兵压着师部局长在宫内省大肆搜查的同时，东部军板垣参谋来到了禁卫师团，确认森鸠已被人杀害。而禁卫师团第二联队长方贺接二连三询问录像何时到来，已经渐渐起了疑心。在不断的追问之下，黑田和追崎承认森鸠已死，但号称录像即将赶来坐镇，要求联队长方贺继续按令执行。实际情况并没有他们想的乐观。从皇宫离开后，景田来到录像官邸，明白阿南已准备切腹成人，不禁泪流满面，深受感动。录像听完所谓的起义，不动声色地回复东部军不出兵很快就会结束的。凌晨四点仍未找到录音盘，迟迟等不到大人物现身的方贺意识到田中是在搞叛乱，追崎面不改色地驳斥森鸠虽然已死，师团命令必须执行。方贺并无对方伪造命令的证据，因而这场闹剧依然在进行。翻箱倒柜遍寻不得的军人耐心逐渐耗尽，他们并不知道就是眼前的侍从德川将录音盘藏在了不起眼的地方。因为不愿乖乖的配合，德川被斥责没有日本精神，毫不示弱的德川为自己辩解，一旁军曹不由分说的给了他一拳。横滨警备队的佐佐木武雄带队突袭的第一站是首相官邸，架起机枪就是一通乱射。当夜执勤的安保倒是很机灵，他打开门低声的告诉佐佐木自己非常赞同清军策，但铃木首相回到了私宅，应该去那里行动。叛军一度包围了天皇居住的御文库，侍从们无可奈何地关上铁窗罩，念叨着即便是空袭，这些窗户也从未关上过。清晨五点，天色渐亮，东部军司令田中敬一带队接管了禁卫师团，并逮捕了参与叛乱的石原贞吉。迟迟没有找到录音盘，不甘心的追崎猜测他已经被送往了放送局，可当田中赶到时仍一无所获。播音员拒绝配合田中发表本土决战的声明。田中敬一随即率部进入宫城，当面向方贺命令撤防，至此政变已彻底失败。不肯接受现实的追崎冲了出去，肆意发泄着失落与焦躁，
情绪激动的还有田中，他掏出枪威胁着播音员管野，对方依旧不为所动。直到东部军打来电话，田中意识到一切都完了。冲向首相私宅的佐佐木一行人还是没有逮到首相本人，只有一名保姆一问三不知，只好纵火泄愤。早上五点半，东京迎来了日出。阿南惟几在竹下和景田的注视下，毅然决然地执行了切腹，这是本片最为出名的段落。而录像的自尽也预示着日本陆军即将投降与覆灭的命运。早上八点，东京一切如常，仿佛这场政变从未发生。提前接到消息的铃木到弟弟家暂避并无大碍，淡定地嘱咐破水上午的安排。他打算辞职并退出政坛，是从德川非常庆幸录音盘依然完好，安排人送去了放送局。在后幕基地，指挥官小渊安明因疟疾复发，浑身打摆子，决战到底，也只好作罢。不甘的田中和追崎奔驰在街头，徒劳地撒着传单。这两位军官最终选择了自杀殉国。几个小时的风波如同仲夏夜之梦，日本的黎明并不需要他们。1945年8月15日中午12点，全日本的广播开始了语音放送。今深く世界の体制と帝国の現状とに鑑み、非常の措置をもって自国を収拾せんと欲し。1967年的电影《日本最长的一天》近乎以纪录片的形式，事无巨细地展现了日本投降前一天的军政异动，在众代达士的旁白声中提醒后人，和平来之不易，希望国家再也不要经历这样漫长的一天。也有人将这称为文官的胜利，甚至在铃木贯太郎纪念馆门前树立着为万世开太平的碑文。但对于经受侵略的亚洲人民来说，逼迫日本战争机器投降的并非是铃木内阁群臣的努力，而是十四年来几千万中国军民的牺牲，是美军在太平洋战场的反败为胜，是两颗原子弹的巨大威慑，以及苏联参战破灭了日本最后的幻想。广播形式放送的终战诏书全文未提及投降二字，将侵略动机辩解为帝国之自存与东亚之安定，谴责美军使用残虐之新型炸弹频杀无辜，只是为了避免国民继续受苦才不得不接受了波茨坦公告。即便如此，依然经受了军方巨大压力，负隅顽抗的狂热分子不在少数，那些主和派也只是形势所迫。片中三船敏郎饰演的阿兰维己冷静克制，据理力争，寄予后辈，人物形象塑造得十分正面。自杀成人，光荣赴死，目送阿南离去的铃木，告别阿南遗体的米内，街头去钦佩和赞许。或许可以这样定性，陆军是强硬的军国主义者，海军和首相是温和的军国主义者，指望这些人反省战争罪行，承担战争责任是不现实的。以上便是今天视频的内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